在鱼馆吃了。我去，这狗去的路都被穿了。鱼羹我当然把它做成美味。啊，真香！哇，这个鱼缸可是搞都上的噻。滚开一点！如果在船上出鱼棍。哎呀，哥你不要生气嘛，我在德国上专门的买双大的鞋子。现在优惠力度特别大，很多正品，阿迪耐克、淘气才小几个，划算还保真哦。